东站夜市啊，大家有俺们这还有10好几个集装箱嘞，你们大家都可以过来啊。就是别管你们说干什么吧，咱们这集装箱这个事儿，弄个小足疗啊或者干嘛的都行啊。因为咱们这晚上都是5点多开始上人啊，5点多开始上人，你别管你冬天啊什么夏天啊，咱们这都行啊。我最觉得这儿好的就是没有压力，是吧？不用交房租。对，提点你买多挣多是吧？对。俺们这集装箱也是15个点儿，对，100块钱提15块钱，对，啊，特别好，你们真的可以开展这个服务啊。咱们这就是多元化的一个东站夜市，不是光单纯的光卖吃的啊，多元化多样化。而且我觉得最主要是有那个挨着那个老白烧烤啊，他那请大哥来吃饭，是吧？挺好是吧？对。哎，那个老白烧烤可有名的，是吧？也不知道为什么老白那人可多了，就是因为是清真的吧，或者怎么样是吧？啊，人家弄这味儿也不赖，老白那儿啊，因为我还跟我朋友他们说，我说等来了，我说辣椒姐推荐的说特别好吃，我说请你们在这儿吃饭。好，行，真好，感谢捧场，感谢助力小辣椒，必须得助力。行，一会儿咱俩拍个视频。好。哎。刚踩个耳啊，或者刚吸个烟啊，这哎呀，这家伙这捏到了我都起鸡皮疙瘩了，会说真是，这家伙真是让你享受还不行。你看我这手指头一直都是紧张状态，这你看出来了吧？这真是。你如果现在立马炒大锅菜，立马放松啊！那我是紧张，可紧张了。好，行，好嘞，行，辛苦啊，辛苦啊。咱直播间还有人呗？有530多。好，行。小辣椒先享受这把啊，先提前替粉丝享受一下。行。哎呀，真是哎，真凉快啊！真凉快这个如果说再刮一会儿，就是特别透亮眼睛，特别轻松。可以睁眼了呗？可以。现在稍微有一点湿润的感觉。哎呀，是特别亮。对。就这个哎，特别亮啊！真的，真是啊！这小辣椒啊，看一次烟多少钱？多少钱啊？这个烟？30也是。30是吧？对。30啊，30。正常是半小时左右。啊，半小时。我这个主要是我着急，你知道呗？主要是我着急啊。送了小心心，感谢啊，感谢大家，你们大家都可以啊，都可以来。采耳吸烟都是30块钱啊，小辣椒的粉丝人家标准是50，我的粉丝直接减20块钱啊。这个店就在咱们里头了啊。我哪天给我媳妇儿洗洗，来吧，都来吧。小孩掏耳多少？也是30啊，都是30，都来吧，挺好的啊。这个咱们是就是眼药水，没有。来，我哪儿看一下？可以。行，用这个手把那个，就是咱们这个正儿八经的东西啊。对，咱不能过多的说介绍它。哎呀，好亮啊！谁偏讲谁不认，真的可亮了。西安特别亮。今天晚上打抖了来着，西安30，半个小时是吧？对。还给掐脑袋。只会时间长，不会时间短。什么位置？就在大舞台对面，汀州东站，就是里边有个大舞台对面这儿的，有回音是吧？因为我在这个屋子里。对，洗了脸，你看这眼是有点这个精神了呗，是吧？有支招呗？问你的？有。来，让他们看一眼。必须，我这是都有。必须得有啊！我就知道你们会问这个，所以说我就把话题引出来了啊！看，二姐可是采耳啊，看着没？04年啊，对，22啊。白天洗眼睛呗，白天人家在家里头呢。我就是周5、周6可能会来的早，4点从家出发，大概4点半就能到。啊，是吧？行，好嘞。30确实啊，我做过可舒服了，来吧。能维持多久啊？这洗了眼能维持多久？这个洗眼如果经常洗眼睛的顾客，他大概可以维持2-3个月，但是不是经常洗的话，可能就是7天吧。这个就是缓解眼睛干涩、疲劳，取眼睛里边的分泌物，但是并不这是我近视那种咱们并解决。洗眼睛就是30块钱，30啊，小辣椒的粉丝30，
洗眼睛30块钱，有来的娘就来啊，人家下午5点半就开始出摊了，就在集装箱里头，咱们的集装箱还有10几个的，大家都想干点事的都可以来啊。集装箱里边太冷了，太冷是吧？太冷了，是我在这里都关了空调了都。多长时间洗？半个小时。戴着隐形眼镜能洗吧？不可以，不可以，那肯定不可以。哎呀，你就把这问题问的我真像个傻子。戴着隐形眼镜怎么会洗那眼睛啊？是吧？就是这个点儿能过，这个点儿能过去不？可以，可以，等你一下来吧。行，30啊，30。